谢谢主席。主席，请下主委，请总统府是总统府跟国安会今天没有来哈。好，就是下，那就下主委吧。你下主委。主委员好。不好。主委，上个礼拜一在质询的时候，你完全没有公告这样的一个事情，那么是被媒体披露之后呢，大家才很慌慌张张的知道说总统要去新加坡跟习近平主席去做会面。我想跟你询问，你觉得这个是一个平等的、公开的、透明的一个会面吗？我觉得是一个平等的、公开的、透明的会面。你觉得是？是。你们准备了多久？差不多大约从上个月的20号左右开始。上个月的20号，那么这个月的几号？我想你知道，我们的总统去跟习近平见面，偷偷摸摸的样子真的很不像话。你有没有跟习近平先生照个相？偷偷摸摸。你有没有跟习近平先生照相？我没有。你没有啊？没有。你没有？那你这次跟着去，你心情感觉到非常愉悦吗？我觉得我在执行一个重要的任务。什么样的任务？就是安排两岸的领导人能够见面。你安排见面，你知道你非常的失职吗？会后是由我们的总统开记者会，是不是啊？这是个别的记者会。中方是由才张志军而已。如果是联合记者会，张志军站一边，马总统站一边，这是我严格失职，不对等。可是今天是个别的记者会，互相不干涉。我们决定，其实你就应该把这个责任担下来啊！你就说总统我来开啦，因为对方只有张志军而已嘛。你也晓得马总统在过去历次的出国都是自己开记者会的。他出国嘛，他自己连一个国徽都不敢别啊，他也不敢坐空军一号去啊，因为上面有国徽啊。他只是在国内欺骗我们中华民国，中华民国每次用这个紧箍咒铐上我们台湾人民，出去以后就变俗了。今天 nothing nobody。今天中华民国在国际上的地位，也不是我们乐见，什么地位？什么地位？有什么地位？就是这样受到，你从外交部来，不是我们乐见，你们真是丢脸丢到极点了。日本媒体、各国媒体怎么样在批评我们的？这么多年来，我们以为11月7号台湾跟中国已经统一了。你有没有看到这媒体的报道？没有。有没有？没有。拿出来看，你的幕僚失职嘛？现在换你的幕僚失职了。我告诉你，马英九在全世界的媒体面前说，1992年他是陆委会的主委，他是头壳坏去吗？他是面对全世界在说谎？1992年陆委会的主委是谁？是你们的主席，是黄坤辉主席吗？是的。1992年顾安会谈在香港之后回来的时候，是由首席副主委马英九召开的记者会嘛？他只有副主委而已，他居然胆敢去跟全世界的媒体说他是主委。你看这样子，头是头壳坏去，还是他故意撒谎欺骗？这样子一个职位都要欺骗，我不晓得，我们完全没有办法信任。委员这个人到底是去中国去谈什么啦？去新加坡谈什么啦？哈，人家说一个中国的原则，你去跟人家去嬉皮笑脸。你把台湾人民放在哪里？我们的立场一向是九二共识是表一中各表的。所以好，你刚才说十月，我现在回答来，你刚才说10月20几号、22号的时候，你们开始谈是不是？说要去见面是不是？是。那你马上就当天就答应了吗？没有。什么时候答应的？我想这中间有一连串的这个过程了。何时确认？何时确认？给我时间，你不要给我浪费时间，我时间并不多哈。你们何时确认说好我们要去？确切时间是什么时候？连这个都不确定哦！你们到底去开什么会啊？你们知不知道要去那边做什么啊？我们当然知道要做什么，因为这个过程当中有很多条件，如果没有谈妥的话，我们好，确切时间给我。我国正式确认要去新加坡，要把这个马总统带去新加坡去跟人家握握手，这样子的弄一个画面回来的。确切时间是什么时候？我是15号回来之后跟这个高层报告，大约在17号的时候，我们认为原则可行。15号？啊，你不是说22号吗？我是15号回来，我做报告。然后接着呢，在17号左右，我们认为原则可行，跟对方交换意见说原则可行，然后再安排时间见面。
什么叫原则可行？人家去新加坡，习近平去新加坡是参加他们建交的一个大建交二十五周年的大典。报委员，我如果可以，我们是要去干嘛呢？台湾的总统去做什么？我们希望能够举行这个会议，他们也希望，所以他的时间其实做过了一些调整。你们这个跟1992年的孤汪会谈，你知道吗？你差太远了啦，主委，你是做外交官出身的啊。我再一次的强调，你当然有满腹的学问，你也有非常多的外交经验呢、啊。但是你在这一次的这个过程当中啊，你根本就是俗啦。请委员讲话要尊重。你根本就是没有，你根本就失职。请委员讲话要尊重我们的官员。不是尊不尊重的问题，是你们自己矮化自己。你把我们台湾人民当放在哪里？当两岸的领导人可以在一个国际，在这个第三个国。然后用中华民国的名称出去吗？哈，他也没有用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名称，他就是去参，哎，他去参加新加坡的建交，难道他是中华民国跟新加坡建交吗？你在跟我们争笑，哎，是不是？马总统，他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习近平习主席去参加新加坡的中新。建交二十五周年吗？他们的身份，他的身份在这一次的会面的时候叫做中国大陆领导人，叫做中国大陆领导人。中国大陆，那我们是中国台湾领导人吗？我们是台湾的领导人。我们台湾领导人，那你们说中华民国台湾领导人呢、啊？你为什么不说中华民国领导人呢？他是大陆领导人，又不是中华民国，你不最爱讲中华民国的吗？中华民国每次到了中国的时候，状况下就讲成对等，台湾地区跟中国大陆地区，什么叫对等？台湾对等就是对等，对等就是两个人，对等就是我们根本就是不知道的情况之下，你们说会后要请总统来这里报告，总统随时愿意来报告。我告诉你，有什么好报告？总统愿意来报告，只要你们邀请。丢脸丢到国外去了，你有没有看到？国际社会上丢脸丢到全世界。美国、日本都认为，还有很多国家都认为这是一个很进步的一步。还有你们那个民调莫名其妙。你跟他说，如果我们是在对等尊严的情况之下，你们赞不赞成这个马习会？因为没有八成的人都赞成，因为没有对等尊严，我们不会去。你觉得我们有尊严吗？有对等吗？我们当然有尊严。你为什么不做空军宇号器？你为什么不做空军宇号去新加坡？嘿，咱总统啊，咱的飞机都该护航呢，嘿，是咱的总统嘛，对不？不敢做嘛。这个、为什么？委员，他、其实从这里出去是总统，去到那边就变领导人，变成别人矮化，变成区长。这样像话吗？习近平到那边也变成了领导人。我告诉你，这样会面哈，你美国尼克森总统那时候哈，还跟这个中国他们还不是邦交的时候，他们要会面哦，半年前都有向国会报告，他们也那时候也没有邦交啊。好，这个主委你知道啦，你外交的嘛，你这个你很熟悉啦，你完全可以知道说这一次是我们是。我国我人民是怎么样的气氛，你可能不能理解。你们觉得那个是血浓于水的见面，是一个中华民族的感情。这次是台湾的领导人跟中国大陆的领导人在第三地见面，在全世界600个媒体前面可以看得到两个人坐在一起。你可以见面，你为什么要匆匆忙忙见面？可以，这个安排你可以见面，你为什么要匆匆忙忙见面？来告诉我，我们没有。而且中国的媒体已经报道出来说，我们是在一个中国的原则之下进行这样子的一个会面。这是他的说法。那这个时候，什么叫他的说法？我们的说法是我们是在这个一中各表，在中华民国的架构下。他们这样子的说法，你可以接受吗？如果你不能接受，你有没有抗议？我当然有抗议，我不能接受。你怎么抗议？你什么抗议？来，你现在抗议。我们对外，你现在抗议给我们看，们全世界媒体都在报道。来，你抗议。对外一向讲，你抗议啊、这次的见面，你抗议是在中华民国一中各表的架构之下。你当天有没有抗议嘛？你当天有没有抗议嘛？我想我们陆委会在对外讲的时候都是如此。我跟你讲，台湾人民已经受够了。我告诉你，你们马英九马习会这个真的就是齁，真的是怕国民党的立委选太好了，所以再加 TC 比马习会啦。我们从来没有从政党选举的考虑。你们是怕他选太好，怕他选超过三分之一啦，最好齁选不到三分之一齁就好看了啦。我们这不是我们有这样子这么孬的总统，这不是我们的考虑，有这样子的幕僚帮他安排这样子的情况，对不对？
中华民国宪法，你知不知道？这个今天那个总统府的没有来，我准备要问那个曾永权的哈。九二共识，你一直说个表，去到那边，在去之前哦，马英九就说，人家问说可不可以别个小国徽在他的西装上面，对不对？个表嘛，他说如果对方也别一个，那就尴尬了。总统这样子的回应，你觉得合适吗？如果是个表，那就个别个的国徽嘛，这有什么了不起吗？那如果不能个别个的国徽，而且总统认为这非常尴尬，那就表示根本无法个表，也没有办法各自表述，不是这样子吗？我们对等，就是他是用大陆领导人身份，我们是用台湾领导人身份，我们互相尊称叫做先生，这个就是我们对等。我们是很有尊严的，在全世界的媒体面前，在第三地这个新加坡见面。你让我想起哈，以前那个赖信元赖主委，人家叫他什么信元哦，你们都叫先生了嘛？主委对主委的时候，他也不叫他主委的名称啊。他叫我夏主委。他有称呼你夏主委是不是？当然有，嗯。所以他称呼你夏主委，称呼我们总统马先生。所以你比哦，你的职衔比较重要。你比总统还要厉害呢，你还有尊严。总统没有尊严。两岸互动是一步一步累积起来的。你要累积什么来？你告诉我。现在海基你要累积一个中国的原则，对不对？你想要累积，那你有没有机会跟习近平说？ 我告诉你哦，中国大陆那个地区是我们的。中国大陆是我中华民国的领土。中国大陆呢，包含蒙古。现在共和国都是我国的领土，你们这样跟他讲吗？当我们提到一个中华民国宪法的时候，他就了解了。中华民国的宪法，你没有去遵循吗？第六十三条，你看一下第六十三条是什么？中华民国第六十三条规定，重要重大事件呢，优先要向国会进行询问啊。如果府方跟国会对于是否重大没有办法产生共识，要停止程序，要请大法官会议进行解释。你是有读吧？你知道吧？不要！我告诉你们，这些官员，这令人气愤，就是每一次就拿中华民国压台湾人民，每一次就拿中华民国的宪法压台湾人民，叫台湾人民这个不能动，那个不能动。真的把宪法拿出来看的时候，你们一个也不照宪法，你们按照宪法，国会有同意吗？国会有同意吗？我想国会没有意见吗？礼拜三、礼拜四没有意见吗？还不是照去？你们把台湾人民当什么？你们有尊重国会吗？我们非常尊重国会。你堂堂正正一个外交官，做一个主委没什么了不起啦。我告诉你们，中华民国也没有什么了不起啦，有什么了不起？成天拿中华民国这帽子去扣上台湾人民，台湾人民就不能有自己一个独立自主的国家、正常的国家来自己管理自己，来自己向全世界宣称？我们愿意负责我们的责任，在国际上，就有你们这种官员啊。好，接下来请姚文智委员质询，时间十二分钟。跟委员会报告，我们到十二点会休息，到下午两点半继续开会。这个主席，各位同仁，我想请夏主委、吴副主委，我们